观众朋友们好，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1月7日，这里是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现在我们继续为您带来有关中国以及世界的最新消息。如果喜欢，请记得为节目点赞，并且要订阅我们的频道。首先为您关注到的仍然是美国政治方面的消息。美国国会议员在星期三晚上回到议事大厅，继续为认证去年11月的总统大选结果进行辩论。主持参众两院联合会议的副总统彭斯在星期四凌晨宣布，国会确认各州选举人团早先投票结果，确认前副总统拜登击败现任总统川普，赢得了去年11月3日举行的总统大选。川普总统随后通过发言人发表了声明，表示尽管我完全不认同大选结果，1月20日的权力交接将有序进行。星期三早些时候，数以万计的川普总统支持者聚集在国会山，抗议他们相信发生了大规模的选举舞弊行为，并要求国会拒绝认证民主党人拜登赢得总统大选。其中有抗议者攻破警方警戒线，闯进国会主楼，迫使国会议员们紧急撤离议事大厅，导致认证程序暂时中断。抗议者攀越了国会主楼外墙，强行闯过警戒线，与持枪警察对峙。警方发射催泪弹，要求议员们趴地躲避并戴上面罩。这些画面震惊了全美国，也引发了全世界的关注。拜登说，这不是抗议，而是叛乱。包括共和党籍的前任总统以及现任国会议员在内的政界人士纷纷谴责示威者强行闯进国会大楼，直接攻击美国的民主制度。许多政界精英表示，川普总统的言行鼓励了抗议者的暴力行为，并要求他立即停止针对总统大选发表不实言论。在抗议者闯进国会大楼前，川普总统在白宫前对数以万计的支持者们说，大规模选举舞弊行为盗窃了他连任总统的机会，并呼吁他们在集会结束后沿着宾夕法尼亚大街向国会进发，要求国会拒绝认证大选结果。美国司法部早先在调查后没有发现足以推翻选举结果的舞弊行为，联邦法庭也拒绝了川普团队提出的多项法律诉讼。在抗议者暴力闯进国会大楼后，川普总统发表讲话，一方面呼吁抗议者和平离开国会山，不要与国会警察和执法人员冲突，另外一方面继续声称他的胜选被窃。在国会周三晚上恢复就大选结果举行的认证辩论中，有一些议员敦促国会立即停止有关辩论，表示国会无权推翻美国选民和各州选举人团的选举结果，认为继续辩论下去只会助长川普以及支持者的无理要求。主持参众两院联合会议的副总统彭斯当时表示，国会必须依照宪法完成对大选结果的认证程序。他表示，在遭受史无前例的暴力和破坏之后，国会当天又恢复了议事日程，让全世界再次看到了美国制度的复原力和毅力。根据来自彭博社的报道，在国会大厦发生了史无前例的暴力事件后，有多位白宫官员辞职，其他有很多官员也正在考虑或者已经在拟划离职中。离职中最引人注目的是川普总统的国家安全副顾问波廷格，也就是我们说的伯明，他在周三下午辞职，对于川普总统煽动抗议的行为表示强烈不满。此外，第一夫人的幕僚长格里沙姆也在周三辞职，还有一位新闻副秘书和白宫社交秘书。据知情人士表示，波廷格的上司国家安全顾问奥布莱恩曾经考虑辞职，但是被盟友劝说留任。此外，值得注意的是，川普总统的前幕僚长、现任北爱尔兰特使莫尔瓦尼在周四表示，他将辞去外交职务。他在接受 CNBC 专访时说，我昨晚打电话给国务卿麦克蓬佩奥，让他知道我正在辞职，我不能再这样做了，我不能留下来。那些选择留下来的人，我和他们中的一些人谈过，他们选择留下来是因为他们担心总统可能会把更糟糕的人放进来。此外，根据彭博社以及纽约时报引述知情人的报道，尽管川普总统在向聚集在白宫附近的示威者前发表讲话前不久打电话一直游说彭斯，但是彭斯还是下了决心不能够推翻选举结果。根据知情人士透露，川普总统当时用粗俗的脏话对这样的选择进行了重新复述，而当彭斯将自己的决定告知川普时，总统的反应非常愤怒。而后来总统决定不让彭斯的幕僚长马克肖特进入白宫。马克肖特后来对记者证实，这样的决定是因为总统认为是他游说彭斯不让他改变选举结果。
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中国方面的消息，国家开发银行前董事长胡怀邦今天被河北承德中级法院以受贿罪判处无期徒刑，他被控受贿人民币8552万余元。胡怀邦此前因为涉入中国华信能源公司弊案落马。根据承德中院通报，胡怀邦今天当庭表示服刑，不再上诉。根据通报，承德中院7日上午公开宣判了胡怀邦案。除了被依照受贿罪判处无期徒刑，他还被剥夺政治权利终身，并处没收个人全部财产，对胡怀邦受贿所得财物以及利息依法予以收缴，上缴国库。法院审理称，2009年到2019年，胡怀邦利用职务便利或利用本人职权地位形成的便利条件，通过其国家工作人员职务上的行为，为相关企业和个人在获取银行贷款、企业经营、职务升迁等事实上提供帮助，直接或者通过其特定关系人非法收受财物，合计8552万元。法院认为，鉴于胡怀邦到案后能够如实供述自己的罪行，主动交代办案机关尚未掌握的部分受贿事实，认罪悔罪，积极退赃，受贿赃款赃物已经全部追缴，具有法定酌定从轻处罚情节，依法可以对其从轻处罚，遂作出上述判决。现年65岁的胡怀邦，2019年7月31日被查时已经退休，2020年1月11日被开除党籍。当时中纪委说他滥权妄为，与不法商人沆瀣一气，大搞权钱交易，纵容家属大肆收取财物，是政治问题和经济问题交织的腐败典型。胡怀邦此前涉入了华信能源案，被涉贪落马的前甘肃省委书记王三运供出。2019年4月11日的时候，王三运虽被控受贿6685万余元，但是因为提供侦破其他重大案件的线索，经查证属实，有重大立功表现，获得了河南郑州中级人民法院轻判12年。根据当时央视画面披露，王三运曾经通过时任交通银行行长胡怀邦为上海华信入股海南银行提供帮助。王三运后来又通过时任国家开发银行董事长胡怀邦为中国华信下属海南华信获得国开行48亿美元综合信贷额度提供帮助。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美台关系方面的消息，美国驻联合国大使克拉福特将访问台湾，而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今天除了表达反对以及谴责外，还说川普政府少数反华政客不断上演最后疯狂，不择手段利用所剩任期来破坏中美关系。外交部在下午举行了例行记者会，而华春莹在回答媒体提问时做出了上述表示。华春莹声称，美国此举严重违反了国际关系基本准则，严重干涉了中国内政和司法主权，严重违反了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的规定，中方对此坚决反对，予以强烈谴责。他还宣称，中方敦促美方立即停止干涉中国内政、损害中方利益、破坏中美关系的言行，说中方将采取一切必要措施来坚决维护自身主权安全利益，美方必将为其错误行为付出沉重代价。华春莹还旧调重弹表示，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是代表中国唯一合法政府，这是国际社会公认的事实。而美方在中美建交公报中也就此做出明确承诺，中方坚决反对任何形式的美台官方往来，这样的立场是一贯明确的。他又说，近一段时间以来，川普政府内有少数反华政客不断上演最后疯狂，不择手段利用所剩任期来蓄意破坏中美关系，服务其个人政治私利，这种伎俩是逆历史潮流而动，违背两国人民友好民意，必将受到历史的惩罚。此前，国务卿在美东时间7日凌晨发表声明，宣布克拉夫特将访问台湾，但是蓬佩奥并未透露克拉夫特访台的日期。克拉夫特从2019年上任以来，多次公开发表声明支持台湾参与国际关系，他将成为美台断交后首位访台的现任美国驻联合国大使。好了，以上就是本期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的全部内容，希望你喜欢并继续关注华尔街电视的其他节目。观众朋友们好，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1月7日，这里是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现在我们继续为您带来有关中国以及世界的最新消息，如果喜欢请记得为节目点赞，并且要订阅我们的频道。
今天首先要为您关注到的仍然是美国政治相关的消息。白宫宣布总统已经撤回了沃尔夫担任国土安全部长的提名。根据报道，国土安全部代理部长沃尔夫呼吁总统谴责周四冲进美国国会大厦的亲川普支持者，并在一份声明中表示这些事件是令人恶心的。而在声明发表后90分钟，白宫公布了撤回对沃尔夫提名的声明，向参议员确认他将以永久身份担任国土安全部部长，确认正式无效。尽管此举并没有什么实际意义，因为自从尼尔森于2019年4月辞职以来，该机构一直没有参议员确认的负责人。沃尔夫在声明中表示，我们现在看到总统的一些支持者使用暴力作为实现政治目的的手段，这是不可接受的，这些暴力行为是不可理喻的，我恳请总统和所有当选官员强烈谴责昨天所发生的暴力事件。在经历了充满挑战和令人悲哀的2020年之后，2021年是每个美国人相互尊重并且尊重法治的时候了。谴责之际，美国联邦调查局已经要求公众帮助确认参与叛乱的人。值得注意的是，沃尔夫表示他将继续留在他的位置，直到政府结束，以确保有序过渡到他的替代者。而奥布莱恩随后通过 Twitter 发表声明，说波廷格，也就是我们说的伯明，为国家和政府提供了卓越的服务，他的工作使我们的国家和全世界对于中共所造成的危险有了极大的觉醒。而同时，奥布莱恩还写道，我请伯明担任我的副手，是我担任国家安全局局长第一件事，也是我最明智的决定之一。在他前往美丽的犹他州与他家人团聚的时候，马特带着我对他出色工作的赞赏，还有我持久的友谊离开了。随后，陆军部长发言表示，在至少接下来的30天里，国会大厦周围将会竖起一堵7英尺的墙。代理总检察长罗森表示，昨天骚乱的一些参与者今天将被起诉，未来几天和几周将有更多的逮捕行动。随后 Twitter 证实， Twitter 已经永久删除了亲川普律师林伍德的账户。 Twitter 发言人表示，林伍德的账户因为违反 Twitter 规则而被永久停用。发言人还证实，林伍德的第二个账号也将被删除。发言人没有透露更多有关于停止的细节。在林伍德的主要 Twitter 账号被暂停后，林伍德在 Parler 这样一个保守派欢迎的社交媒体上发帖表示，他的账号将在另外一个账号上进行发帖。而 Parler 因其限制内容节制的决定而标榜自己支持言论自由，与包括脸书和 Twitter 在内的主流社交媒体不同。林伍德继续在 Parler 上发帖，包括他之前 Twitter 账户的推文截图。在一个帖子中，林伍德抨击了副总统彭斯，称他是一个黑暗的灵魂，并表示有一个非常特殊的地狱之所在等待着他。同时，林伍德还声称有一场有计划的政变，试图推翻正式当选总统川普，还敦促川普的支持者只听总统说什么。林伍德是川普试图推翻选举失败的律师之一。本周早些时候，底特律呼吁取消林伍德还有其他亲川普律师的律师资格，原因是他们试图改变总统选举的结果。国会在周四凌晨正式确认拜登胜选。在川普的支持者冲进国会大厦后，包括 Facebook 还有 Twitter 在内的社交媒体平台集体采取行动，限制川普帖子的传播。而脸书以及 Instagram 更是集体发布声明，表示对于总统的禁令将延长至至少拜登就职典礼为止，有可能无限期继续延长下去。而参议院最高民主党人查克·舒默呼吁立即罢免川普总统，他加入了越来越多的议员行列。他表示，在昨天在美国国会大厦发生的事情是由总统所煽动的反美国的叛乱。舒默表示，他准备在本月晚些时候，民主党从共和党人手中夺取参议院控制权时，成为参议院多数党领袖。他表示，最快最有效的方法，今天就可以做到，就是将这位总统免职，由副总统立即援引第25修正案。如果副总统和内阁拒绝站出来，国会就重新开会弹劾总统。根据知情人士透露，虽然有一些民主党人已经呼吁采取行动，有共和党人也加入其中，但是政府官员之间还没有认真严肃讨论。但是这些呼吁凸显了周三的骚乱所引发的警报，以及两党许多立法者观念的改变，也就是川普总统本人挑起了这些矛盾，并且没有足够强烈的谴责这些行动。白宫现在没有回应置评请求。此前，两党的国会议员都谴责川普总统的言论。有一位美国执法官员表示，周三的混乱震惊了全国和全世界，迫使国会领导人疏散到附近的麦克奈尔堡。共和党众议员亚当·基辛格周四在推特上面发布了一段视频，表示是时候援引第25修正案结束这场噩梦了。
他是第一位呼吁立即撤换川普的共和党人。他表示，事实是总统造成了这一切，总统不合格，而总统必须自愿或者非自愿地放弃对行政部门的控制。25修正案表示，如果副总统和在任的内阁部长中的多数官员决定总统不能履行职责，副总统可以立即承担代理总统的职责。如果发出这样的声明，宪法规定副总统将立即担任代理总统的权利和职责。如果要正式罢免，国会就会进行投票，需要两院各三分之二的票数才可以正式罢免，而如果没有达到门槛，总统就会复职。这样史无前例的举动不大可能在离就职典礼这么近的时候发生。虽然民主党本周在参议院赢得了两个席位，使得人数比例达到50-50，但是他们需要正式等到选举认证以及当选副总统哈里斯宣誓就职，才可以正式取得多数席位。有趣的是，川普总统在国会正式确认拜登获胜一天后，放弃了寻求取消佐治亚州选举结果的诉讼。川普向亚特兰大联邦法院提交了一份自愿撤诉书，说他已经达成了庭外和解协议。联邦法官在周二拒绝了川普要求取消确认拜登胜选的动议，称总统的要求是非同寻常、前所未有的措施。根据来自美联社的报道，伊拉克的司法部门表示，在周四对即将离任的总统发出了逮捕令，因为是他与去年杀害一位伊朗将军，还有一位强大的伊拉克民兵领导人有关。法院媒体办公室表示，逮捕令是由巴格达调查法院法官签发的。法院的任务是调查华盛顿所指挥的无人机袭击事件。该事件导致苏莱马尼将军以及穆罕迪斯死亡，他们在一月在首都机场外被杀。苏莱曼尼领导着伊朗革命卫队的远征圣城部队。逮捕令的罪名是预谋杀人，一经定罪可以判处死刑，不过他不大可能执行，但是在川普总统任期的最后几天仍然具有象征意义。而在今天上午稍晚些时候，国会众议员在推特上面表示，针对川普总统的弹劾条款已经起草完毕，正准备提交。川普的内阁也面临着更多的变动。据一位熟悉财政部长姆努钦思路的人士表示，他本人将继续履行职责，直到任期结束。而宾夕法尼亚州川普竞选活动的律师也提出了撤诉动议，说委托人利用律师服务进行犯罪行为，而委托人坚持采取律师认为不可接受的行动。最新一位提出辞职的是交通部长赵小兰。赵小兰是参议院多数党领袖麦康奈尔的妻子，在川普总统任期四年里，她一直在内阁任职。据两位熟悉她计划的人士说，她在周四下午早些时候告诉其他人她的决定。昨天，我们的国家经历了一个创伤性的、完全可以避免的事件。总统的支持者在他的集会上发表讲话后，冲进了国会大厦。我相信你们中的许多人也是如此，这深深地困扰着我，我根本无法撇清关系。赵小兰在给全体工作人员的电子邮件中这样写道：面临内阁大换血，至少有四名保守派参议员共和党人私下敦促白宫主要高级官员暂时不要辞职。据一位熟悉这项工作的官员表示，参议员麦克里以及其他参议员一直在给白宫的国家安全顾问奥布莱恩，还有白宫法律顾问希伯龙打电话，要求他们请继续留任。参议员的理由是，尽管川普总统在周三的行为，但是在任期的最后几天，白宫需要有强大的领导力留任。这位官员表示，参议员曼钦三世在周四下午也发表声明，敦促川普官员为了共和国的利益，在拜登宣誓就职前继续留任，不要辞职。他表示，无论13天后对川普总统采取什么样的行动，拜登都将宣誓就任美国总统。在此之前，我敦促在联邦政府各级部门光荣服务的男女们，为了保护我们的民主，请留在自己的岗位上。一个流氓总统的行为不会也不应该反映在你们身上。相反，你们的爱国主义以及对我们国家更大利益的承诺将得到重申以及表彰。受到这样提醒的，除了我们刚才提到的奥布莱恩和希伯龙之外，也包括国务卿蓬佩奥。好了，以上就是本期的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的全部内容，希望你喜欢并继续关注华尔街电视的其他节目。观众朋友们好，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1月7日，这里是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现在我们继续为您带来有关中国以及世界的最新消息。如果喜欢，请记得为节目点赞，并且要订阅我们的频道。今天首先要为您关注到的仍然是美国政治有关的消息。白宫刚才召开紧急发布会，白宫发言人凯利·麦克纳尼表示，整个白宫认为周三在首都发生的暴力事件令人震惊，以最强烈的措辞谴责他。白宫发言人表示，在白宫工作的人正在努力实现权力有序、和平过渡。他表示，现在是时候美国团结起来，反对我们所看到的不可容忍的暴力。在宣读简短声明后，白宫发言人没有接受记者提问，直接离开简报室。
此后，来自 CNN 的消息说，川普总统取消了原定周五前往戴维营的计划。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来自纽约时报的报道，根据两位知情人士透露，川普总统向助手提出希望在总统任期的最后几天自我赦免，而这样的举动将标志着美国历史上从未经测试的总统权力使用方式。据知情人士透露，在选举日以来的几次谈话中，川普总统告诉顾问们他正在考虑给自己特赦，并且询问他是否应该以及对他在法律和政治上的影响，目前还不知道他是否已经确认了这个问题。此前在周三，他煽动支持者在国会大厦进行抗议，而有一些暴力者冲入大楼进行袭击。川普总统有迹象表明，他对赦免自己的兴趣超出了闲暇思考，他长期以来一直坚持认为自己有权利赦免自己，而他对助手们的意见进行民意调查，通常是他准备贯彻自己目标的标志。他现在越来越相信，他所认为的敌人会在他离任后利用执法杠杆来针对他。此前，美国没有任何一位总统曾经赦免过自己，而未来自我宽恕的合法性也从未在司法系统中得到检验。法律学者对于法院是否会承认这种做法有分歧，但是他们一致认为，总统自我赦免可能会创造一个危险的先例，让总统单方面宣布自己凌驾于法律之上，并使自己免于为再任时犯下的任何罪行负责。川普总统已经考虑的一系列先发制人的赦免，包括他的三个孩子，小唐纳德·川普、艾里克·川普以及伊万卡·川普，同时也包括伊万卡的丈夫、白宫高级顾问贾里德·库什纳，还有总统的私人律师朱莉安妮等亲信。总统已经向顾问们表达了对于拜登司法部可能会调查这些人的担忧。总统特赦只适用于联邦法律，不提供针对州罪的保护，同时也不适用于曼哈顿调查川普组织财务状况的检察官可能提出的财务指控。川普总统和助手之间关于自我赦免的讨论是在他周末向佐治亚州官员施压之前进行的，希望帮助他推翻选举结果。根据知情人士透露，由于助手们在周三敦促川普总统发出强烈谴责，而他本人拒绝了这样的建议，白宫法律顾问希波隆警告川普，鉴于他事先敦促支持者向国会大厦进行游行和战斗，他可能会面临煽动叛乱的法律风险。赦免既可以是广泛的，也可以是狭义的。律师表示，如果川普总统自我赦免，最好是列举具体的罪行，但是这种细节可能在政治上具有破坏性，因为这意味着他承认自己犯下了这一些罪行。而自我赦免也将使得拜登司法部是否调查并最终起诉川普这个已经充满争议的问题继续复杂化。民主党人以及前司法部官员都认为，如果总统自我赦免，而司法部拒绝起诉，这将向美国人发出一个有关于法治不安的信息，并且向未来的总统发出他们藐视法律能力的信息。而根据来自 CNBC 的报道，华盛顿特区的最高联邦检察官在今天尖锐表示，不排除对于总统以及支持者在一天前入侵国会大厦后煽动叛乱的行为提出指控。美国代理检察官谢尔文表示，司法部将考虑对任何在骚乱中发挥作用的人提出刑事指控。骚乱是国会确认拜登当选下届总统的时间推迟了数小时。记者在发布会上指出，川普在骚乱发生前的一次集会上呼吁他的支持者为他而战。当被问及是否重视到了川普在引发混乱中的作用时，谢尔文说，我们将关注任何起到作用的人以及证据符合犯罪的地方。当时周三，川普总统的支持者在白宫外集会时，彭斯发表了一封长达3页的信，信中表示他无权答应川普总统的愿望，甚至不会尝试这样做。而在集会上，川普对众人说，我们将不得不进行更艰苦的斗争，而彭斯将不得不为我们挺身而出，如果他不这样做，那将是我们国家悲哀的一天，因为你发誓要维护我们的宪法。随后他还表示，支持者应该进入国会大厦去。在同一集会上，川普的私人律师、前纽约市市长、前联邦高级检察官朱莉安妮表示，让我们进行战斗审判来解决选举舞弊的指控。希尔文在周四表示，华盛顿的检察官在过去36小时内已经提交了55起刑事案件，其中包括15起联邦案件。他表示，15起联邦案件都与攻破国会大厦事件相关。他表示，15起这是个好的开始，但是无论如何，这都并不是结束，只是开始而已。他表示，如果国会警察与骚乱者同流合污，他们也将被起诉。
在这样的背景下，有关于总统特赦自己的讨论越来越多。根据来自彭博社的报道，川普总统将在1月19日，也就是他任期最后一个完整的日子宣布赦免。目前他的想法正在由高级顾问和白宫律师办公室审核。根据熟悉对话的人士透露，川普法律团队面临的最大问题是总统是否有能力、有权利主动赦免未指控犯罪白宫高官正在讨论中，包括幕僚长梅多斯、高级顾问史蒂芬·米勒、人事主管麦克恩提以及社交媒体主管斯卡维诺。有关人士表示，现在伊万卡以及女婿库什纳也在白宫任职，他们也是考虑的重要名单之一。而有关于朱利安尼的问题也曾与总统讨论过。对于总统的其他家庭成员以及朋友和盟友，也在考虑提前赦免。川普总统已经提出了对于他长子约会的前福克斯新闻主持人金伯利·吉尔福尔进行赦免。总统希望先发制人的赦免能够使得受赦者免于因在特赦发布前犯下的任何联邦罪行而被起诉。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来自路透社的报道，安保故障是如何让川普总统的支持者闯进国会大厦的呢？文章介绍，周三美国国会大厦内发生了血腥的混乱，此前保护立法机构的警力被川普支持者攻陷，执法官员表示这是一次灾难性的失败。前任和现任执法官员表示，对美国参议院和众议院所在地国会大厦的围攻代表了美国近代史上最严重的安全失误，将美国权力最知名的象征之一变成了政治暴力的场所。官员表示，虽然总统就职典礼等活动涉及众多安全机构的详细计划，但是对于保护周三召开的国会联席会以批准2020年总统选举结果的计划却少得多。尽管川普总统的强硬支持者发出了潜在的暴力警告信号，比如声称选举被盗，希望阻止拜登就职典礼，但是这种安全失误还是出现了。最初的安保工作几乎完全是由美国国会警察负责的，这是一支由国会控制的2000人部队，专门负责保护占地126英亩的国会广场。由于截至周四凌晨仍不清楚的原因，美国联邦政府庞大的安保机构以及其他部门在暴乱者围攻国会所在地几个小时内都没有到场。国会大厦距离川普在动乱开始前发表演讲抨击选举的地方很近，他声称这一次投票是对民主的恶劣攻击，并敦促支持者以拯救美国游行的方式向国会大厦行进。国会对于总统选举人的选举人票进行计票，通常只是简单的形式。但在此之前，社交媒体上出现了数周的威胁，说计划中的抗议活动可能会演变成暴力事件。有高级官员表示，尽管有这些危险的传言，但是国会警察部队并没有向国土安全部以及其他联邦机构提前请求保护计划。而由该市市长召集的国民警卫队增援部队，也是在抗议者首先突破路障一个多小时之后才动员起来。与此形成鲜明对比的是，在去年夏天华盛顿还有美国其他地方所发生的黑人生命抗议活动中，川普政府积极部署了这一些安全机构。国会警察局长桑德周四在一份声明中表示，该机构正在对事件安全规划以及政策程序进行彻底审查。他表示，该机构有一个强大的计划来解决第一修正案活动问题。但是这些大规模的骚乱不是第一修正案的活动，而是犯罪性的骚乱行为。鉴于现在所面临的情况，我们官员所做的是应用的。负责人表示，警官们遭到了铅管、化学刺激物还有其他武器的袭击。在与记者举行的一次视频发布会上，民主党众议员瑞安表示，多达60位警察受伤，15人仍在医院，其中有一人情况危急，许多人在被暴力击打后头部受伤。而南希·佩洛西要求警察局长桑德辞职，他表示已经收到众议院军事长欧文的通知，他表示将辞职。他说，国会警察高层领导力出现了失误。他补充表示，其他联邦机构也应该为国会大厦围攻事件的失败规划和反应承担责任。他表示，这不仅仅是国会警察，也涉及到了行政部门的许多其他元素。国会警察受过训练，可以让抗议者远离国会大厦大理石示范台阶，像保护城堡一样保护这座建筑群。但是在19世纪的这个建筑群中有很多的窗户以及门，以至于很难保护到所有的门。曾经担任国会警察长的人这样表示，而一旦失去了台阶的守护，他们也就失去了对门窗的防护。当成群结队的骚乱者涌入美国政府中心祭待时，在镜头里可以看到他们在历史悠久的大厅里自由地游荡，甚至是坐在参议院议长保留的椅子上。有骚乱者被多家媒体拍到在国会大厦漫步，随意地扛着一面巨大的邦联战旗。
立法者指责对这一次历史性的安全漏洞缺乏准备。他表示，我认为在当时的情况下，警方做得很好，但是显然没有足够的计划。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来自商业内幕的独家报道，彭斯顾问告诉商业内幕，彭斯不支持通过第25条修正案罢免川普的义务。尽管两党对于美国政府最高层在最后时刻进行变革的呼声越来越高，有一位接近彭斯的共和党人说这不会发生。这一位副总统对于这样的历史性举动感到忧虑。民主党人威胁表示，尽管共和党人的任期还剩下不到两周，民主党新政府也即将开始，但是如果彭斯和内阁不立即解除川普的职务，就将对川普开启第二轮弹劾。而彭斯和他的团队们正在试图避免这种对决，他们担心这可能会让国家进一步陷入混乱和分裂，同时也有可能危及彭斯自己在2024年竞选白宫的政治愿望。副总统的团队也一直在加班加点，以平息人们对他周三表现的议论，称他证明选举团结果有利于拜登的工作不过是在履行职责，维护对宪法的誓言。而彭斯的幕僚长肖特表示，在部署国民警卫队方线出现麻烦时，彭斯立即给五角大楼打电话请求他们的援助。这是彭斯在当下做领导的一个具体的例子，但是肖特还有其他与副总统关系密切的人说，他们不希望这被视为对于白宫更高职位的试探，部分原因是局势实在太严重了。在经历了6个小时的煎熬之后，国会重新召开了会议，而彭斯发表了简短但严厉的信息，类似于布什在911之后的号召。对于那些在我们国会大厦里大肆破坏的人，你们没有赢，暴力永远不会赢，自由才是胜利，而这里仍然是人民之家。当时彭斯在讲台上这样表示，大厅里仍然堆满了先前袭击事件的碎玻璃。就在彭斯所坐地方几英尺远的地方，有一个女子在几个小时前遭到了枪击，最后死亡。参议员表示，包括一些川普最坚定的盟友在辩论共和党主导的反对认证拜登为下一任总统时，都对彭斯的表现表示赞扬。而私下里，川普支持者和顾问们都表示，他们对总统将火力转向彭斯感到愤怒，因为在4年后，这一位二号人物在饱受争议的情况下仍然充当了忠实的支持者。他表示，彭斯已经受了4年的苦，不屈不挠地到处尝试去振奋人心，他很不容易。好了，以上就是本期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的全部内容，希望您喜欢并继续关注华尔街电视的其他节目。 I would like to begin by addressing the heinous attack on the United States Capitol. Like all Americans, I am outraged by the violence, lawlessness, and mayhem. I immediately deployed the National Guard and federal law enforcement to secure the building and expel the intrudersAmerica is and must always be a nation of law and order. The demonstrators who infiltrated the Capitol have defiled the seat of American democracy. To those who engaged in the acts of violence and destruction, you do not represent our country. And to those who broke the law, you will pay. We have just been through an intense election and emotions are high, but now tempers must be cooled.And calm restored. We must get on with the business of America. My campaign vigorously pursued every legal avenue to contest the election results. My only goal was to ensure the integrity of the vote. In so doing, I was fighting to defend American democracy. I continue to strongly believe that we must reform our election laws.To verify the identity and eligibility of all voters and to ensure faith and confidence in all future elections. Now Congress has certified the results. A new administration will be inaugurated on January 20th. My focus now turns to ensuring a smooth, orderly, and seamless transition of power. This moment calls for healing and reconciliation.2020 has been a challenging time for our people. A menacing pandemic has upended the lives of our citizens, isolated millions in their homes, damaged our economy, and claimed countless lives. Defeating this pandemic and rebuilding the greatest economy on earth will require all of us working together. It will require a renewed emphasis on the civic values of patriotism, faith, charity, community, and family.We must revitalize the sacred bonds of love and loyalty that bind us together as one national family.
To the citizens of our country, serving as your president has been the honor of my lifetime. And to all of my wonderful supporters, I know you are disappointed, but I also want you to know that our incredible journey is only just beginning. Thank you, God bless you, and God bless America. 观众朋友们好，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1月7日，这里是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现在我们继续为您带来有关中国以及世界的最新消息。如果喜欢，请记得为节目点赞，并且要订阅我们的频道。今天首先要为您关注到的是来自 CNBC 的独家报道，母努钦以及蓬佩奥已经与工作人员讨论过援引第25修正案。周三，当美国总统川普对于暴力抗议者袭击美国国会大厦选择袖手旁观时，至少有两位高官和最亲密的盟友与工作人员商议了援引第25修正案的可能性。根据三位知情人士透露，美国国务卿蓬佩奥以及财政部长姆努钦在自己的机构内部就25修正案的轮廓进行了非正式对话，并援引修正案表示启动川普解职程序。据消息人士表示，反对采取行动的理由是多方面的。首先，法律程序本身需要有一个多星期的时间，也就是不会产生任何直接效果。第二，目前不清楚未经参议员确认担任代理角色的三位内阁部长是否有权投票。第三，他们担心逼迫川普下台会进一步激发他基本盘的矛盾，让他成为极右派的英雄，长期来看坏处大于短期的好处。据一位了解讨论的前高级政府官员表示，现在的总体计划是让时间耗尽，总会对这一位总统进行清算，但是不需要在未来13天发生。正在海外旅行的穆努钦拒绝发表评论，而国务院官员则否认对话发生。有现任高级政府官员表示，蓬佩奥一直在收集信息为内阁讨论做准备，即使他本人不愿意亲自主导这项工作。官员告诉 CNBC，国务卿第一次对宪法宣誓是在西点军校。除了内阁部长以及工作人员之间的谈话外，现在还没有正式推动这项工作，而其他内阁部长则指出没有就可能召开会议讨论问题与他们进行相应的联系。农业部部长帕杜在佐治亚州的一次聚会上告诉记者，我没有与其他的内阁官员在这方面进行过接触，也不希望有任何接触。在周四，从政府中辞职的人数有所增加，包括国家安全副顾问伯明、白宫首席经济学家古斯比、现任北爱尔兰特使、前幕僚长穆尔瓦尼。穆尔瓦尼在 CNBC 上表示，他无法继续忍受下去了。他表示，我不能再留在这里了，在昨天之后就不行了。其他的官员则选择继续留任，至少是暂时留任，以确保可以顺利过渡到下届政府。根据高级政府官员透露，负责政策协调的副幕僚长利德尔决定继续担任领导向新政府过渡的角色。此前，交通部长赵小兰辞职，在辞职信中表示，他对总统支持者的行动深感不安，他在周一之前不会离开机构。根据熟悉他计划的消息人士说，他将与新团队有一个预定的会议。另外，在今天晚些时候，教育部长也选择辞职，他明确表示，川普总统昨天的话是他辞职的关键转折点。而在今天晚些时候，美国国务卿蓬佩奥通过个人推特表示，在昨天美国国会大厦被进行应受谴责的攻击之后，许多知名人士，包括记者和政治家，将美国比作香蕉共和国，这种诽谤揭示了对香蕉共和国和美国民主的错误理解。在香蕉共和国，暴民暴力决定权力行使，而在美国，执法人员镇压暴民暴力，使人民代表能够根据法治和宪政行使权力。国会在今天凌晨3:40完成了对选民的认证，我们的执法英雄恢复了国会大厦的秩序，显示了美国政治体制的力量，代表了美国法治和宪政的胜利。另外，根据前墨西哥驻美国大使表示，现在川普家人的推特账号已经被律师接管，包括艾里克·川普、小唐纳德·川普、伊万卡以及拉娜等人，他们正在迎接即将到来的法律诉讼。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来自英国《金融时报》的独家消息，根据知情人士透露，中国政府已经要求中国媒体对于阿里巴巴的反垄断调查进行言论审查。阿里巴巴的创始人马云现在从公众视野中消失，他的商业帝国的不幸不断增加。
北京当局对于媒体报道所实施控制的举动表明，这个问题在中国已经成为一个国家政治敏感问题。最近几个月，北京对马云的商业帝国进行了打击。11月，阿里巴巴支付关联公司蚂蚁集团370亿美元的首次公开募股被当局在最后一刻叫停。而在接下来的一个月里，监管机构宣布对阿里巴巴进行反垄断调查。10月最后一次公开露面时，马云发表演讲，抨击中国的国有银行以及金融监管机构。在12月底，中国政府宣传部门指示媒体严格控制官方对于阿里巴巴的反垄断调查说法，只得引述官方路线，不得擅自更改或进行延伸分析。据两位看过媒体指定的人表示，如果有任何公告与官方立场不同，请不要发布，不要转发，也不要引用外媒的内容。政府喉舌人民日报曾经批评中国科技行业追求越来越高的市场集中度，比如加强市场监管对于经济健康发展很重要。加州大学伯克利分校信息学院的研究科学家表示，这个指令十分的严厉，也很不寻常。他补充表示，指令的措辞与审判薄熙来等非常重要的政治事件报告指令颇为相似。马云公司的投资与中国一些最有权势的政治家族有直接关系，这次他惹上了国家麻烦，有很高的政治背景，不仅仅是因为他的一次讲话可能触动了习近平或者是其他官员的神经。肖强这一位专家这样表示。而根据接近事件的人士透露，习近平本人亲自参与了停止蚂蚁 IPO 的决定，而阿里巴巴的股价在随后的几周内下跌了大概30%。有一位国家媒体员工表示，北京在某种程度上仍然害怕阿里巴巴，政府认为自己受到了挑战。中国的非官方媒体比如在线博客继续猜测马云的下落，尽管有几个著名的博客已经被查封。自从蚂蚁上市以来，它的帝国已经受到了多个政府部门的审查，这本来是世界上最大的 IPO， 但是却被监管机构阻挠。根据知情人士透露，除了对阿里巴巴的反垄断调查外，央行还计划将蚂蚁的消费信贷部门以及金融科技帝国的其他部分划出，并直接监管。对马云的打压也引起了投资者和企业家的担忧，认为这些政策超出了监管的范围，更多是出于政治目的，向这位科技亿万富翁展示到底谁才是最终的老板。11月，中国国家宣传部门的重要负责人在一次中国媒体机构上表示，要坚决防止资本控制舆论的风险。而在上个月，阿里巴巴支持的媒体平台虎嗅发表了一篇警告不要过度惩罚中国科技集团的社论后，被要求停止运营一个月。当时这一篇社论指出，美国的商业垄断帮助中国取得了全球市场主导地位，中国科技企业规模还不够大，不值得进行反垄断调查。他说，说到中国企业走向世界，不能只要靠华为，还要靠腾讯、阿里巴巴、字节跳动、百度、小米和比亚迪。社论最后提到了这一些中国领先的科技公司。再要为您关注到的仍然是财经方面的消息。根据来自彭博社的报道， MSCI 将从密切关注的股票基准中剔除三家中国国有电信公司，遵守川普政府禁止投资于据称与中国军方有联系公司的行政命令。在香港交易的中移动、中电信、中联通股票在周五收盘时从许多公司指数中剔除，包括 MSCI 中国全股票，还有所有国家世界基准。这是美国总统川普在11月签署的行政命令在1月11日生效前最后一个完整的交易日。三家公司占到 MSCI 中国全股指数的 0.81%， 占到 ACWI 指数不到1/10。随着川普政府在其任期最后几天对北京继续施压，三家公司已经成为热点。这样的努力导致了纽约证券交易所最近几天出现混乱。他们试图遵守命令，首先是采取行动将三家公司除名，然后又恢复他们，最后在财政部的压力下决定再次除名。与纽约证券交易所一样， MSCI 决定与财政部外国资产控制办公室负责执行美国制裁政策的指导意见相联系并统一。此前，部门在周三公布指引表示，美国投资者被禁止购买三家电信集团的股票，尽管他们与川普先生行政命令中所包含的公司名称并不完全一致。财政部在周三澄清，与黑名单上35家企业名称相似的公司也被视为命令的覆盖范围，比如华为以及摄像头制造商海康威视等。
MSCI 指数是许多新兴市场投资者追踪指数，去年删除了9家在香港、上海以及深圳交易的中国公司。而根据知情人士透露，交易所、指数提供商、银行和券商都在努力应对行政令中的模糊语言措辞。财政部关于如何遵守行政令意见指导并不清晰。而此时，富时罗素、伦敦证交所以及纳斯达克等指数提供商在最近几周对于规则提出了各种不同的解释。另外，根据来自半岛电台的相关报道，现在美国政府内部正在考虑扩大对于中国的投资禁令，在未来的十几天内会有更多的行政命令被寄出。尽管待选的二十几项行政命令不可能全部寄出，但是有一些已经基本达成一致，预料在未来一段时间将会陆续推出。好了，以上就是本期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的全部内容，希望你喜欢并继续关注华尔街电视的其他节目。